录了吗？我们节目已经随性到是不是开录的都不晓得，但没差了，反正就这样，很好。我们现在就在一个宜兰的温泉会馆啊，之后会慢慢跟大家介绍。但是在一开始就叫我们待在房间，来嘛，隔壁都还在 Q 嘛，我们就待在自己房间的对外，也就是户外的这个温泉池，也不知道干嘛。我们要在浴缸旁边等待，而且呢，我们泡过的温泉。打招呼啊！哎，登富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很重要的一件事情，就是想带到我的粉丝专业上购买跟金刚花花泡完水的、泡完温泉的水。变态哦！哈哈哈哈哈哈！700块的话 ，ECC。1块钱，好不好？黄仁甫，黄仁甫 ，Hello， 看台看得到哎、欸，我的天哪、啊，许梦哲，我跟他们谈，我的进价是 ECC 0.5啦，你已经开卖了，对啊，所以你是一起床就去偷他的温泉水的，就泡过的温泉，不要流掉嘛。那我就心想说，哇，那今天花泡过的温泉，哇，那这样子够拿去卖，一定超过人买。主谋有够变态，那个比山泉水还要。因为他昨天晚上就在我们的大群组讲说，那个，哎，他好像只 take， 他好像只 take 花花。哎，你昨天睡得好吗 ？take 花花 take， 反正他就是跟主持人讲说，如果你有泡温泉的。水不要漏掉哦，明天早上会用哦，这样子。可以再去试一试，新开的，他们里面。报告报告。报告，不要再聊天了。现在进行房间脱逃任务。现在进行房间脱逃任务。有看到20颗弹珠跟1把小水枪吧？现在要请大家利用这两个道具，让漂浮在温池上的漱口杯沉入水，完成就可以前往饭店的2楼餐厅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潜入水中。杯子进水里头。我手工怎么可能？这个就算都进去，应该重量也还不够吧？是用这个道具让它沉入水里啊？我想一下啊。走，手工一点。禁止任务时候可以讲下话。那其他别太紧张，等一下我在想怎么样是最好的。太干净了。我觉得水箱的能比弹珠快。隔壁怎么都没声音啊？怎么可能啊？没人到。怎么进去啊？不用往装水倒出去。用倒进去了。怎么可能啊？我差一点。那你看。我都不知道进几颗，然后弹出来几颗。没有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这蛮难的。
这个根本。哦，手指头好酸哦。这个要整个沉进去，要满出来才行吧。王子是不过啊？他怎么可能一秒就过啊？这个的东西怎么一秒就过、啊？你不是叫他问我刚才在？他感觉好像是过，这怎么可能？弹珠不能再拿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不能了，已经使用过了。过来，谁想的烂游戏？太前面了，然后就乖，便便，便便进，啊。对啊，想办法有很多很多方式要省一省。有很多方式吗？可是手不是不能进去。哎，大家都好安静哦，是怎么样？大家都这么快，怎么可能？麻烦。这样子的还不成呢、欸，我这一杯是不是有问题？对啊，没弹珠也没别的方法。还不进哦，手好酸啊。下不去啊！去哪里？二楼餐厅。二楼餐厅。